老板们，你有没有试过？忙了一整天，下着大雨回到家，结果电动门竟然开不到。今天来到沙阿南，帮客户处理这个时灵时不灵的门，检查发现是一边的电机老化坏了。其实电动门坏了不一定要换整套，我们帮客户换了一只新的电机，帮他省下了不少钱。如果你家的门也开始有异响，反应慢，记得找我们专业团队。8升中路电动门，让你回家不再卡卡。